哎，我不弄了，凭啥我700多，他100多啊？哎呀，美女，不要激动，您打开抖音看看。我的天，现在198就能做全合成机油保养了。是的，我们还用的是4升机油版全合成机油，里面还包含了品牌金绿。还没完，里面还包含了内外洗车啊，真的吗？还包含了发动机舱清理呢。这些项目都是工时包含在内的，还包含了24项安全检查都在里面的。更贴心的是，还包含了5公里的远注，还包含了胎压检测和轮胎充气。哎，师傅啊，你们小拇指可是20多年的老店嘞。对呀，而且我们这套餐能全国使用。哇，这个价格真的性价比了，我赶紧多囤几张。我是冷巴，吃饭看我吧。